高雄产业近几年有很多的重大建设，特别是高雄流行音乐中心、大港桥、环状轻轨、国画艺术特区等公共建设，带动经贸发展及文化休闲转型，好久没来高雄了，完全改观我的印象。入驻高雄精英国际行馆，精英国际行馆位于三多商圈附近，有大圆柏、星光三月、搜狗，生活机能相当方便。大厅浮动于水面上的168颗金属球，借由城市设计以及机械精密的编码，作品律动的姿态幻化出大自然的意象，使观者沉思。房间布置看起来简约，用木质的地板，但不失高雅。床组为意大利进口佛罗某高级的寝具，两个独立面盆洗手台似乎是奢华酒店的标配。干湿分离的淋浴间与浴缸共用空间，独立空间的厕所配有 TOTO 单体全自动免治马桶，位于精英国际行馆28楼的云水酒吧，白天是提供房客早餐的餐厅。简约的几何线条饰板让酒吧的空间感更显现代化。早餐采办自助式的供应，有一份包含中式、日式和西式套餐的菜单，还有面包沙拉与饮料类的餐点，在小型的自助取餐区自行取用。我选择中式土托鱼粥套餐。第一站先到高雄流行音乐中心，从捷运三多商圈坐到凯旋站转轻轨至真爱码头，前镇之星站，这是我第一次坐高雄的轻轨。高雄轻轨和淡水轻轨车体差不多，内装简洁明亮，只不过速度上感觉高雄轻轨比淡水轻轨快多了。高雄流行音乐中心于2021年10月31日正式开幕，外观设计分为高音塔、低音塔、海音馆和海风广场。伶雅寮铁桥，对岸是以珊瑚礁造型为意象的复合型商业空间的珊瑚礁群。再搭乘轻轨至大港桥，博二大义站下。大港桥位于高雄港第三船渠，于2020年7月正式启用。桥长110公尺，桥宽5到11公尺不等，像极了一艘大帆船。全白的桥身是以贝壳和海豚作为设计概念，是全台首座水平旋转桥。每天下午3点进行开合秀，大港桥便会有连接两岸的状态，缓缓旋转90度变成平行两岸，接着再转90度回到原本的样子。每次旋转时间约5分钟，现场还会搭配上音乐，场面相当壮观。可惜来的时间点不对，没看到。从桥上欣赏到的高雄港口景色，蓝天白云下的市景一览无遗，美不胜收。博二艺术特区原为浦东港口仓库，改建后焕然一新，结合高雄港风光、艺术、人文、铁道和餐饮、咖啡等特区。台湾版尿尿小熊小安，
微热山丘。微热山丘位于高雄博二艺术特区，是台湾知名凤梨酥品牌的分店。特区旁还有一处特色的艺术装置椅子乐谱，这是艺术家严明统利用高雄市小学生的椅子，构成一个记忆与身体行为的环形宇宙空间，回返这一片生命的森林，也让大家童年回忆中让客椅有了新生命。由1137张椅子所搭建而成的一座圆形装置艺术堡垒，借由光影的移动穿梭在蓝天白云之间，幻化成美丽的光影。很符合现代化低头族的装置艺术。时间过得真快，转眼间已经黄昏。高雄轻轨最美路段龙猫隧道美术馆站，我们也去朝圣一下。这一段铁道两旁整排小叶懒人延伸出一段绿色林荫隧道，搭乘其中就好像进入龙猫隧道瀑布，堪称高雄最热门打卡地点。昏暗中看不出林荫隧道之美，只能到此一游。到捷运美丽岛站转车回饭店。隔天早上，致为武营国家艺术文化中心。为武营国家艺术文化中心，过去为军事新训中心，现在已是南台湾第一座国际级表演艺术场馆。2018年10月正式启用，美丽银白色的流线建筑体，造型既前卫又充满科技感。不仅是全台最大艺文展演厅，还把艺术融入生活之中，成为在地人度假的私房景点。为武营在空间与动线上展现了当代公共艺术的特色，无大门无围篱的形式不是展现建筑的权威，而是亲近群众。民众可以从四面八方没有阻碍地走进场馆，展现剧场与生活零距离的空间。户外拥有广阔的青青草地，且临近都会公园，成为市民踏青野餐的好去处。户外剧场坐落在建筑南侧，毗邻卫水坪都会公园，以天空为幕，曲面结构从地面延伸至屋顶。除了坐拥观赏夕阳绝佳视野，开放式空间更能感受到自然风吹来的凉爽。无边际的曲面线条与座椅打破一般演艺空间的设计，是个多元化的非典型剧场空间。本影片就在此结束，谢谢收看。